弟兄姊妹平安，欢迎大家来到七月的读经 challenge。 我们继续看箴言，今天我们看箴言的第十七章第一至到第十四节。我们先一起来读这个经文先。切言碗屋大家相争，不如有块饼干大家相安。仆人办事聪明，必管辖而收之子，又在众子之中同分产业。鼎为炼银，炉为炼金，唯有耶和华傲炼人心。行恶的留心听奸诈之言，说谎的则已听邪恶之语。嬉笑穷人的是欲没造他的主，幸灾乐祸的必不免受罚。子孙为老人的冠冕，父亲是儿女的荣耀。如还人说美言本不相宜，何况君王说谎话呢？贿赂在贵送的人眼中看为宝玉，随处运动都得顺利。遮掩人过的寻求人爱，屡次挑错的离间密友。一句责备话深入聪明人的心，强如责打愚昧人一百下。恶人只寻背叛，所以必有严厉的使者奉差攻击他。宁可遇见雕碎纸的武雄，不可遇见正行如莽的愚昧人。以恶报善的，祸患必不离他的家。纷争的起头如水开放，所以在争闹之先必当止息增敬。好，嚟到咧第十七章嘅箴言啦。咁我哋睇呢一段嘅箴言咧，其实咧喺有二十八节嘅箴言里边，我哋今日睇一半吓，先睇一半。其实呢一章嘅箴言咧，其实都冇特别咧话有啲咩嘅铺排吓，因为咧每一句咧都差唔多系独立嘅。咁但系其实我哋可以睇到咧，里边咧有好多依然咧都有好多節的不同的經文呢，都教導我們呢不要做一個呢愚頑的人這樣。另外呢還有幾節呢都會講到關於一個公義審判的一些的問題。其實這一章十七章一至到二十八節呢，其實呢講緊對比的句子呢，其實比之前那幾章呢都是少了的。都有一兩節的經文呢可以看上下兩句意思呢都有些相連的。但是呢again， 我們可以呢逐節逐節的去分開去看這些經文，但是今天呢我們就不會每一節都去看了，但是呢我就選了幾節很有意思的可以跟大家分享的。首先呢第一節呢他在這裡說，他說呢切言滿屋大家相爭，不如有塊餅乾大家相安。其實呢一個很簡單的題目，但是這一句的箴言呢，其實呢就我見過有些弟兄姊妹呢放了這一句的箴言在人家在那個的牆上面，是一張很漂亮的畫，讓弟兄姊妹在家裡面呢經常都望著記住，就算呢擺到滿屋筵席都好，但是如果彼此相爭的時候，不如就吃塊餅乾大家和平相處啦。其實這一段的經文或者這一節的經文呢，其實給我們一個我們這個社會一個很大很重要的訊息的。其實呢很多時候我們都在追求繁榮和昌盛，是不是？但是其實平安或者是和平共處呢，其實遠遠比這個的繁榮昌盛更加的重要。即使和平共處呢可能只是得麵包和水可能都不是大魚大肉，但是其實能夠平安的相處呢，這個都是很重要的。其實他在這裡說切言滿屋呢，其實呢在原文當中呢在字面的解釋上面呢都有講到，其實就好像呢一間平安祭的屋。那什麼叫做平安祭的屋呢？即是他在說的就是the house of peace offering。其實在舊約裏面講 peace offering 呢，其實都是一種的獻祭。這種的獻祭呢就是跟其他的獻祭有些不一樣，很多人都會拿一些的祭物去到聖殿那裡獻給耶和華，但是呢獻平安的祭的時候呢，他們就可以將某部分一部分的祭物呢可以帶回去家裡，就是跟家人去分享的。
咁其實呢一個咧都係即係平安祭都係一個嘅感恩嘅表達咁樣啦。咁其實有時帶翻屋企嘅時候，就同弟兄姊妹或者係同自己家人去分享，都唔係一件嘅壞嘅事。但係其實佢講緊嘅就係擺到成屋都係呢啲嘅食物嘅時候，咁就係即係食到好滿肚腸肥。咁但係當中更加嘅教訓嘅就係、是、其實寧願大家吃塊餅相安無事都好過，就算是獻過祭、獻過平安祭回來的食物擺到整台都是，但是大家彼此相爭，這件事呢 都不是一件好事來的。所以呢這個是一個挺好的學習。接著第三節呢，他說鼎為煉銀，爐為煉金，唯有耶和華熬煉人心。其實呢，所羅門在這裡講的這一句呢，也都是非常之有意義的箴言。這一句呢，其實可能好像很多人都說是一個很普通的一個的觀念，是不是？但是其實你看回有些譯本呢，就會說呢，用鍋煉銀，用爐煉金，唯有耶和華鍛鍊人心。其實講的就是耶和華都會熬煉或者鍛鍊人的心、啊、即金銀、啊、當然知道很寶貴啦，個個都喜歡的啦，但是呢而且個個都希望能夠找到一些方法呢 去煉它，是不是可以呢煉出一些純金或者純銀這樣嘛。很多知道我們都知道啦，用爐或者用一些鍋去煉它們的時候，煉這些金銀的時候就除去了它們中間的一些雜質，而且令到那塊金或者銀的色澤越來越漂亮。所以他講耶和華熬煉或者是鍛鍊人心的時候，我們的神其實都會鍛鍊我們、他可能會將不同的患難加在在我們的身上面，就好像煉精金的那些火一樣，咁要點啊？要燒走咗我哋自己肉體嘅一啲嘅情慾啦，或者燒走咗我哋一啲嘅污穢啦，甚至乎係燒走咗我哋一啲唔信嘅嗰種嘅邪惡嗰種嘅心思啦。又為咗要乜嘢啊？為咗要令到我哋去到達一個完全嘅地步啊嘛，雅各書咁樣講啊嘛。咁所以好似約伯記當中係咪？約伯都有經過神嘅試煉，佢自己都講話。他試煉我之後，我必如精金，係咪？同樣嘅嚇，即係我孟子都有曾經講過，就係講乜嘢啊？天降大任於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勞其筋骨，餓其體膚，空乏其身，行忽亂其所為，所以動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大家都很熟悉這一節的了，是不是？我想我們都可以，其實我們今天去看回這一節的經文的時候，我們都可以好像詩人這樣去祈禱。詩人在詩篇第26篇那裡這樣說，他說耶和華求你察看我，試驗我，熬煉我的肺腑心腸。這個都是希望都成為我們的一個的禱告，讓神都熬煉我們的生命，讓我們成為一個更加美好的生命，去為主而活。接著呢，我想跟大家分享呢，就是第六節了。子孫為老人的冠冕，父親呢就是兒女的榮耀。其實我相信很多做祖父母的呢都很 proud of 他們自己的孫的、啊、都很為自己的孫子孫女來感到驕傲的，就好像任何很多不同的皇帝都會覺得哇戴了頂皇冠一樣是那麼驕傲、啊、那麼高興。其實在這句的說話，這句的箴言裡面呢，其實在不同的意義上面都正確的、哦、就好像呢，即是當你年長的時候，去到見到孫仔孫女的時候，即是說呢你已經得到一些長壽了。其實在以色列的民族在文化來說呢，得到這些長壽，見到自己的孫仔孫女呢，其實已經是一個成功的標誌來的了。那另一方面去看呢，就是其實看到說父親是兒女的榮耀、哦，其實他說的就是原來祖父母不單止是為子孫而感到驕傲，而孩子呢倒翻轉頭亦都為住自己的父母而感到驕傲的。
咁所以即係覺得係呢三代咧，大家咧都互相嘅去珍惜，而且咧大家都係懂得點樣咧去稱讚對方嚇，或者係咧睇到對方嘅重要啊！希望咧我哋都能夠成為我哋祖父母嘅驕傲嘅孫子，又或者希望你嘅仔女都咧懂得點樣去咧敬仰自己嘅父母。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個好靚嘅一個嘅圖畫嚟嘅。最後我哋可以睇下，其實咧有一節嘅經文咧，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就係第九節。佢話咩咧？佢話遮蓋人過嘅，尋求人愛，屢次挑錯嘅，就係離間密友啦。其實咧，佢話遮蓋人過嚇，咁其實遮蓋人過嘅意思，即係話咧，佢唔會重複去話指責人哋嘅錯嘅。咁其實同即係呢兩句咧，就有一啲嘅對比句啦，係咪？啱啱相反嘅，係咪？反覆去提別人嘅錯處嘅人咧，其實咧往往令到朋友之間咧產生一啲嘅敵意嘅。咁其實我哋都諗即使原本嘅錯處都唔係咁嚴重嘅時候咧，當你成日咁樣講嘅話咧，咁就好容易咧會令到你朋友之間咧會有出現嘅一啲嘅裂痕啦。咁其實呢兩節嘅經文第九、第十節咧，其實咧都可以有少少嘅相連連貫性嘅，因為咧第九節強調咗係饒恕係咪？因為係遮蓋人嘅愛嘅過啊嘛，係咪？咁其實有啲譯本咧都話遮掩別人過犯嘅，得到人嘅喜愛啊。咁去到第十節嘅時候咧，咁佢呢度就話就強調咧就一句責備嘅話咧，就係入聰明人嘅心。強如責打愚昧人一百下，咁啊第九節嗰度係講關於饒恕，第十節咧就係講關於責備啦。其實第九節嗰度係似乎講緊，佢唔係講緊就係話要默認佢嘅罪啊，或者咧去默認唔睇睇當自己睇唔到啦咁樣，而係講緊同埋第十節一齊睇嘅時候，就好似係加深咗一個嘅教導喺當中。即係咧，其實饒恕同埋責備係愛嘅唔同層面嚟嘅。其實咧，兩個都係愛嚇，願意去遮掩人嘅過嘅，呢個係愛。能夠願意去責備一啲聰明嘅人嘅話咧，呢個都係愛嘅一個嘅表現嚇。希望咧，我哋都要小心嚇。其實小心嘅意思就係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懂得點樣去話或者係指責人哋嘅錯誤，但係有時又見唔到自己嘅錯誤啦。第二就係好多時候我哋已經將嗰啲舊嘅事情咧，成日挖翻出嚟去講啊，屢次嘅去挑錯係咪啊？屢次嘅去話俾人知你喺以前做錯啲乜嘢。希望咧我哋都唔好做一個咧，好似第九節呢度講屢次挑錯嘅人咧，離間密友。希望我們都能夠做一個有智慧的人，希望我們都能夠用愛去饒恕，還有學習用愛去責備。好，我們今天的靈修分享到這裡，我們明天再見。